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Kora。因为上次有上传一部眼镜佩戴教学的影片，那反应非常热烈，也得到非常多正面的回复，所以我决定再拍一些生活技巧、实用的技巧。那今天想要教大家如何有效的去停止室友的打呼声，这样。